刚出道的时候，公司有给我上化妆课，所以其实有一点点概念，还有一点概念。反正我自己平常工作的时候会看到，自己会学就对了。都有造型师帮我弄啊，然后久了也学到一些皮毛啊，比如说顺序啊，然后化妆的姿势啊，都就是都有跟造型师偷看偷学这样。被画的时候会就是问问题啊，哦这是什么是什么，而且还有常常看那个什么 America's Next Top Model， 就是看他们有没有别的东西可以学这样子。因为其实之前公司也是有叫我们自己要学着化妆，那其实因为我有时候都会把自己画太黑，因为我分不出来到底肤色是怎么去看。那我觉得今天拍这部戏我觉得很开心，那之后我要跟前辈们多多学习一些演戏跟化妆的技术。我觉得唱歌对我来说，如果是工作的话，我不是职业的人啊。你这部戏接演的时候就蛮认命的啊，就我也没有太多想法，就导演要我干嘛我就干嘛，一切按照导演指示前进就对了。因为其实我已经32岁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种歌应该是 Nick 他们唱，不是我在唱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就是强迫自己要变年轻一点，然后声音要很轻啊，这样我就。然后下一首，另外一首后天录的是比较男生的，我就比较有把握。对啊，我不会就是弹任何的东西，所以 DJ 有啦，可是唱歌没有，不会，完全不会。对啊，蓝白恋一直被讲啊，那你自己觉得怎么，到底有没有在追人家啊？我上次已经说过了，在接。在的爆啊！那你们太幼稚啊，关我什么事？所以真的没有在追他，就是朋友啊，真的就是朋友啊。那我也不知道，我每次在家就觉得躺着中枪，就觉得没办法。哦，因为蓝白恋啊，这样。对。蓝白恋、啊。对。我等一下送你一双啊。这样有满意吗？我不懂啊，所以。对啊，台湾记者比较幼稚。我不懂。对，我有借口。所以以后一定会被问的。习惯吗？感情的事情？啊，还好哎。OK 吗？对呀，对呀。会大方的讲出来吗？你有问题要问我吗？感情状态什么的？啊？感情状态什么的都可以问，是不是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谢谢。